挑战自我，成就英雄，将减肥进行到底。观众朋友们晚上好，您正在收看的是中央电视台财经频道推出的大型真人秀节目超级减肥王选手现场招募的报道，减肥进行师，我是谢颖颖。我们的选手招募活动到目前为止呢，报名的选手达到了10000多人。在这儿呢，我们来回顾一下各地现场招募的情况。超级减肥王将减肥进行到底。加油加油加油。超级减肥王呢，是一部真实的记录减肥者生活各个方面的这样一档的节目。其实我们在录超级减肥王的时候呢，我们就会要求选手们是有非常多的勇气，因为他们会站在所有观众的面前暴露他们的体重，会展现他们的身形，同时呢在每天的训练当中都会接受各种高强度的一系列的训练。同时为了保证训练有效呢，可能还要经过一段比较长期的时间，所以呢在这段时间之内，他们可能要离开家人，离开朋友，还有忍受这样的一份孤独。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让他们那么多的勇气能够站在我们电视机面前，站在我们的超级减肥王呢？我们来看一下。你好，我叫宋月莹，今年27岁，报名的时候是195，然后这几天可能有点焦虑，又有点热，应该191.2吧。以前在间断的吃减肥药，因为我一开始就不是一个瘦人，然后后来因为处了男朋友，想让自己漂亮一些，然后所以就间断性的吃减肥药。后来因为要订婚嘛，订婚就想着可能要结婚了，然后就把减肥药停了，想想要小孩以后结婚了。这减肥药停了之后，就好像食欲也多了，就爱吃东西，然后再加上那一阵没有固定的工作，不太运动，但我自己发现胖的时候就已经跟原先差好多了，就已经到160、170那样了。一直想的是订完婚之后马上就可能以结婚的，但是后来因为种种原因吧，没结上。然后后来呢，就是因为渐渐胖了嘛，胖了之后婆婆家就是说可能不好看，穿婚纱不好看，你减肥吧，就老这么劝我。然后减完再减，减完再减，但是一直都没有减下来，所以这婚事一直往后拖，就一直拖到现在。当初可能就是因为我这边不符合，就是也是太胖，出于一个健康考虑吧。他们二老可能认为自己以后儿子需要跟儿媳妇走到白头到老，但是如果我太胖的话，可能健康上会出问题，所以就怕以后。说普通点就是怕以后有生命上可能会短一些，然后照顾不到儿子，或者是在别的方面会成为拖累，所以老人这方面就一直在反对。他的家人站在他们家角度来说，父母没有错，我们家人呢站在我的角度也没有错，但是都是碍于世俗眼光吧，就是不得不去争，然后我们两个人呢又为家里的人不得不跟对方，因为我跟我老公感情挺好的，但是因为家里人不得不去两个人起冲突，所以说那一段时间过得就好像搁地狱里一样。接下来再给大家介绍这位选手呢，他其实已经是一位准新娘了，可是他的婚礼却未能够如期的进行，这又是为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我叫孙培培，来自北京房山区，我现在体重是183斤。我跟我老公是14年的恋爱长跑，本来计划是想着今年能够结婚，然后因为体重的原因只能是先减肥。为了那件我看上的婚纱，为了明年的婚礼，跟我老公毕竟认识14年了，我为他
付出了很多，真的很多。常人无法想象，他们我的朋友都说我傻。一个女人真的能有几个十年、十四年，为了一个人放弃了很多东西，所以他们都说我傻。但是，我觉得爱了就是爱了。有的时候可能一段经历、一段缘分，第一次、第一眼是最重要的。我想结束这个城堡，真的是想结婚了。以前减过，也成功过，然后但是减肥成功之后，然后就去上班了嘛，然后就是运动就相当于说是搁置了，然后就很少有运动，然后再加上生活饮食都极端的不规律，然后一下就胖起来了又。这次的节目我能够选上的话，我希望我能真的是能达到我的梦想。我希望结束的那一天，我第一眼看到的人就是他，就是我的老公。这是到目前为止我想的最多的，我可以放弃我现在的工作，去全心全意的完成这件事情。谈及到和男友的婚礼，这位选手不禁流下了泪水。不知道接下来介绍的选手是否也有同样的遭遇呢？你好，我叫毛兆燕，现在是自由撰稿人。然后我今天来参加这个节目呢，主要是遇到了我的 Mr. Right， 我希望我通过减肥以后，我能够成为最美丽的新娘，因为我觉得人一辈子结一次婚，一定要是最美丽的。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从小我经历的感觉就是我永远都跟别人不同。你走在人群里，别人也会去，就是没有原因的，就是别人也会找你的茬。同学可以为了因为就是你的胖可以去排挤你，然后把各种肮脏的话往你身上去推，就因为你胖人家会去孤立你啊什么的。我也自卑过嘛，我也自卑过，然后也是因为这份特别的胖，然后让我结识了很多的不一样的经历啊。我经历过，就是小时候我从上学到放学的路上，别人我骑着自行车，别人可以小孩可以在后面追着骂着歌谣骂你，毫无相关的孩子，就因为你胖。所以说这个过程其实就是走过来还是蛮艰难的，但是你走过来之后，你会发现哇，前面这种康庄大道，以前那种经历都是一种很好的经验。因为我遇到的那个我人生当中 Mr. Right， 谢谢他在我胖的时候没有嫌弃我，那当我瘦的时候，我一定会亲身以对。去他们家的时候，就是也是有一个被认可的过程，就包括他姐姐第一次看到我的时候觉得哇，这女孩很胖的，就问她你其实还是有那种意思，就是考虑好了嘛，然后怎么样的，就肯定还是有这样的意思，然后我都能明白。但到最后就是家人都很认可我，然后包括她90多岁的奶奶还有他们的小侄子，然后都很喜欢我。我觉得但是我觉得就像有一件事情，就是别人认可你是一方面，但是你也一定要因为别人的对你的宽容，然后你自己要变，懂得去感恩，然后做一些改变。所以我跟他在一起，肯定我们应该会结婚的话，我不希望自己不漂亮，然后他抱不动我。然后他们有一个习俗，就是一定让就是把新娘子接到之后，然后有很长的一段路要抱回家。然后现在他是完全抱不动我的，他只能抱动我一下。我觉得我现在为了参加这节目，我做好了一切准备，因为包括第一我的时间很允许，第二就是包括我已经跟他说好了，我要是减不下肥的话，我们俩就结婚就推到明年后年再说，所以我觉得这个迫不及待。反正毛兆燕来到我们超级减肥王的原因非常简单，她就希望自己能够瘦下来，然后能够穿上合身的婚纱，照一张非常漂亮的婚纱照。其实呢，说到像结婚呢，还有生孩子，可能都是普通女性她们觉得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两件大事儿了。结婚多年的王静，她是和丈夫结婚多年之后呢，一直没有能够生孩子。到了医院之后，经过医生的诊断，诊断确实说是因为是肥胖导致了不能生育。所以呢，王静到了我们的超级减肥王，希望能够成功的减重，给自己带来一个健康可爱的宝宝。
我叫王静，今年30岁了，来自秦皇岛。最胖的时候220斤，自己减10斤了，现在还有210斤呢。我是因为大夫的建议才来减肥的，他让我至少要减到130-140斤，然后再协助他给我治疗，因为我有不孕症，他要让我减肥，协助治疗。结婚7年了，快7年了，我24岁结的婚。公公婆婆应该说是特别着急，爸爸妈妈也着急，然后就是一直都没有。从我结婚1年的时候，我爱人就带着我到处去检查，各项指标都达到标准了，大夫就是到最后也没查出什么毛病来，他就一直建议让我减肥。以前的时候特别爱吃那个甜点呐，或者是烤肉串之类的，然后油炸的东西、零食什么的就没端过，蔬菜水果什么都吃，几乎。最大的动力应该是家人特别支持，而且对宝宝的那种期盼。再有一点就是大夫强烈的建议我减肥，他说减完肥我可能就不用治病了，自然而然就好了。我演过很多角色，我希望能够给观众带来更多的可能，我不想只做一个特型演员。我特别喜欢逛街，但是每次逛街的时候都有很多人投来异样的目光。我28岁，很想结婚，可是每次相亲都因为体重被对方所拒绝。我喜欢他快3年了，就是因为我自己的身材的原因，一直没有勇气跟他表白。我有一个1米9多很帅的儿子，但是我不怎么和他一起出门，因为我怕别人投来一样的眼光。我是一名高铁工程师，经常在检查过程中给他人的工作造成困扰，所以我要减肥。超级减肥王，减肥王，减肥王，想减肥，想减肥，进行到底。其实说到肥胖呢，它不仅令女性无法生育，可能会带来一系列的疾病，我想大家都熟悉的有像高血压呀、糖尿病啊等等等等。有这样一位选手，他就希望能够得到健康的身体，所以来到了我们的超级减肥王。一天见你一面，一面想你一点，一点记在心间，天天都有你和我的画面。大家好，我叫做吕瑶，来自北京，我今年已经30岁了，我现在260斤，130公斤。我这样的身体上楼下楼，以至于走出去了，比如说从家走到单位这样子，都会觉得很累。我在去年7夕的时候，然后因为上楼梯，然后脚踩空了以后，然后一下摔到那个楼梯上面了，然后到家以后呢就起不来床了。我身体比较大，如果我要想起来，比如上卫生间或者去怎么说去起床喝水，都得我妈妈周我。我妈妈很瘦，大概也就100出头的样子，110斤左右，周我的时候就非常非常的费劲。有时候她周我，因为我腰使不上劲，反正他一周我感觉就啊，然后我也起不来。然后更尴尬的事情就是稍微好一点了嘛，然后就自己起床去卫生间，到那边走过去，然后坐在马桶上面一会儿起不来了，然后我就坐在马桶上哭，然后我妈也拉不起来我。我就觉得当时我妈说一句话，说你得减减肥啊，你要是再不减肥的话，以后你有病了，我跟你爸俩，我们俩都抬不下去你。我觉得这句话真是，虽然说听得跟玩笑一样，但是想想来说，这是真事儿。我想过正常人的生活，我不想就是得一些什么糖尿病，主要是糖尿病啊，这样糖尿病这种病，而且你像我家，有可能是遗传性的，也不用遗传吧。我父亲有高血压，我叔叔也有高血压，所以说血压高。然后我怕我这么年轻就得高血压，
血压高起来很难受。虽然我现在很正常，但是我觉得如果我再此下去的话，我已经30岁了，已经不小了，这些病都过来找我了。其实呢，拥有健康的身体不仅是对自己负责，更多的可能是为家人负责。因为自己的身体健康了，也才能会有更多的条件去照顾家人。下面这位女孩呢，带来的就是她和父母的故事。我叫朱慧娇，今年21岁，我是内蒙古人。我是以前特别瘦，然后6岁的时候就那个时候生了一场病，然后打了很多营养针，然后加上是姥姥姥爷照顾，就一天就5-6顿，然后就一下变胖了，然后就再也没刷过车，就一直胖到现在。我是从6岁开始胖的，我今年21岁，我胖了15年了。我人生可能70-80%的人生我都是一胖子。我有时候想想，如果我瘦不下，我真的如果要是瘦不下来，我可能再过20年30年，我可能就因为肥胖死了。我死的时候，我想想我这一辈子，我都没有过我瘦下来那记忆。我觉得我还不如不活了，真的，觉得这人生就没有什么意义了。有的时候走到街上，就会有人说，我记得印象特别深，就是我有一次走在街上，然后有两个就是。像就民工大叔似的坐马路牙子上，然后就跟我说，哎，你看那人长得真像韩红。然后当时我妈当时特生气，我妈差点没过去跟他骂一顿，你知道吗？然后我当时就说，妈也别走了，人家爱怎么说怎么说呗，自己明白怎么回事就行。我的父母应该属于我世界上最重要的东西，因为我从小就胖，然后我也没谈过恋爱，没有男朋友，然后我可以说。我爸我妈是一直支持着我走下去的一个动力。我是由极瘦到极胖的，小的时候我爸我妈就担心我瘦的不行啊，身体不好，胖了之后又担心我胖的不行啊，身体不好，就可以说是他从小到大我就没正常过，你知道吗？我从小到大一直就让他们担心着，爸妈就是我的全部。我觉得我能够让他们放心，我能够安心的生活，这就是我现在所能做的最大的孝道了。所以我真的希望能够瘦下来，能够让他们放心。我特别希望栏目组能够把一句话带给我爸妈，就是我谢谢他们，谢谢他们这21年的养育之恩，谢谢他们不离不弃。这世界上唯一两个不嫌弃，永远都不会嫌弃我，永远都不会抛弃我的人，就是我爸妈。我的人生需要一个大的转折点，需要一个重新的开始。我觉得我什么都不差，我就是太胖了，这个太束缚我了。我有很多的梦想，很多脑子里的想法都没有办法，就因为胖没有办法实现。我觉得如果我要是能瘦下去，我能做很多很多的事儿。听完朱慧娇的故事，我们都深受感动。在我们的现场，像朱慧娇这样为父母而来的选手还有一位，她叫冯雪，我们来听听她的故事吧。我叫冯雪，今年20岁，现在体重是172。我来参加超级减肥王是想变瘦，想穿漂亮衣服，想实现我爸爸的愿望吧。爸爸去年去世了嘛，然后。他在走的时候，他一直都因为我胖，他都让我减肥。以前我不会太在意这些，因为我家庭很幸福嘛。然后爸爸走的时候，他就对我说放不下我，说我既然受不了，他就帮我穿上，他想让我变瘦，所以我想现在。减肥变瘦，实现他的遗愿吧。自己尝试减过，也去美容院做过按摩减肥，但是因为对那个精油过敏，就没坚持下来。动力就是和爸爸的约定吧，我会按他期望的那种走下去，过他期望我过的生活。树欲静而风不止，子欲孝而亲不在。
其实呢，我想冯雪的这份孝心，在天上的冯爸爸应该能够感受到了。可怜天下父母心，他们一生都在为孩子们操劳着。在我们的选手招募现场呢，就有一位这样年轻的爸爸，他是带着女儿到了我们的现场，我们去看看。大家好，我叫董焕玉，今年23岁，来自河北省霸州市，现在体重是320斤。我这个体重是从5、6年前开始胖起来的，之前小时候也胖，但之前练过一段散打，那时候160斤。我这个胖起来是因为那个，我不练了之后，回来之后一直就是吃的也挺多，也挺懒的，不爱运动，然后就开始胖起来了。我减肥最大的动力是因为我女儿，我宝宝今年现在是4个月，每天和孩子生活都挺温馨的，但是又怕以后那个我女儿长大了，我送她去幼儿园，人家说你看你爸爸就这么胖，然后她压力比较大，然后还有就是为了我，为了我家人，然后我这身体健康这方面。欢迎回到我们的超级减肥房之减肥进行时。其实，在我们的选手当中，他们每一个人经历都不同，都有不同的故事。那么，接下来选手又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故事呢？我叫孙伟伟，来自安徽合肥，今年35岁，自由职业。以前最早的时候，年轻的时候是在体校练柔道的。在95年的时候，那个参军是武警3年。98年回来的时候，体重是170斤。然后呢，后来就是到那个法院，合肥市中医院开车，开到3年多，将近4年时间，然后体重就涨上来了。去年的时候最高体重是320斤，然后去年的话一个夏天我减了50斤，然后因为有朋友那个单位公司啊有事叫帮忙啊，冬天就没去锻炼，然后一直到今年那个夏天之前涨到了360斤。我报名的时候，今年报名啊，去报名参加这个减肥王比赛的时候是360斤。这个体重增长的话，跟我以前练体育的话有一定的影响，大概占50%。后期的话，因为工作原因的话，缺乏锻炼、缺乏运动的话，占50%，知道吗？这个体重特别胖，变化很尴尬。有的时候你像体重的话减下去，一反一复的。你比方我到健身房去，到游泳馆去。别人都很认识啊，你今年的话，比方我去年我减到50斤瘦下来了，今年再去游泳馆再去健身房，他说你比去年还胖了，所以很尴尬的。我今年儿子1月23号出生的，然后这4个月，他还很小，我想等他长大的时候不应该看到他父亲这么胖，就想给他一个这样应该他想象中的父亲那样。儿子的话要渐渐懂事的，你不能给他看到他父亲因为这么胖对他不是一个动力，应该给他做个榜样。为了孩子们的未来，爸爸们都在努力改变自己，希望给孩子树立一个好榜样。其实不仅爸爸们如此，妈妈们也同样在努力着。你好，我叫乐乐妈，来自天津，我的名字叫金丽薇，今年34岁，是全职妈妈。我自从怀孕之后，我给我孩子取名就叫乐乐。我觉得我到这个年龄段，到这个阶段，我要有这个做妈妈的角色，我觉得乐乐妈可以提醒我，我的孩子会非常的开心，因为我让他更加的开心。还有呢，我这个乐乐妈这个角色让我就时刻提醒自己，作为妈妈应该怎么去做，教孩子怎么去引导他，让我们的孩子才更加健康一点。我减肥的动力来自于生活方面，因为现在小朋友都特别的敏感，我们家乐乐平时呢是很开朗的一个孩子，但是当到别人说哦你妈妈好胖啊，尤其在小朋友放学的时候看到别的妈妈，他会说妈妈你看他的妈妈好漂亮啊，然后别的小朋友说你好胖啊。说句实话，我这个人是比较心大的人，什么事情都能接受的人，但是在那个时候我心里会咯噔一下，我的儿子因为我的形象有自卑的心理。心理的健康和身体的健康是一样重要的，
我觉得不管为了什么，不管受多大的苦，我必须要减肥，不光是为了生活，还有包括儿子的心理健康，我不能因为我的形象让他自卑呀，这样的妈妈太失职了。乐乐自从来到我们家之后，不能说他是生活的全部，但是他绝对是我快乐的源泉，他的一言一行都牵动我的神经，因为我对他心理和身体的健康关注特别的多，我不能因为我让他有任何的自卑的心理。我叫杨文平，是个全职妈妈，我来自河北省石家庄市。我身材是在有了宝宝以后变成这样的，第一个宝宝的时候是大概是160斤左右，然后生完第二个宝宝就是现在这样，107公斤。我拉着孩子出门上街，别人都不认为我拉的孩子是我自己的孩子，这让我很郁闷。就是我的女儿长得特别的漂亮，一点也不吹牛，她眼睛大大的，特别白，挺完美的一个小女孩，回头率大概在80%-90%吧，好多人都会扭头看她，哎呀这个小姑娘真漂亮。但是她妈妈吧就有点又土又胖，然后简直就是不能在一块儿放。我没有什么曲折还有悲伤的故事，我就是觉得我应该减肥，我必须减肥，为了自己的孩子也为了自己的家，这必须得减肥，希望能够给我女儿一起穿上亲子装吧，跟她一起去学跳舞。我女儿报了一个学跳舞的班，然后好多妈妈都去陪，但是好多人家都是很苗条的妈妈嘛，我去有点特别的突兀，人家穿的都是那种学跳舞的那种服装，然后我就穿不上嘛，所以后来我就没有跟着她去。我愿望特别简单，我就想我能跟我女儿穿上亲子装，然后一起领她去逛街，一起陪她去跳舞。在杨文平的身上呢，我们感受到了母爱的伟大的力量，因为她不希望自己的肥胖而让孩子没有一个正常的生活，所以她到这儿希望能够改变，而她的力量就是来自于自己的孩子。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了解到了许多的选手呢都是鼓足的勇气来到了我们超级减肥王，有的呢是希望能够有一个健康美丽的婚姻，有的呢是希望有一个给孩子一个平稳安定的生活，不管是出于什么样的目的，他们都是为了自己和家人能够幸福快乐。好了，挑战自我成就英雄，将减肥进行到底，我们的选手招募呢依然在进行当中。如果您有这方面的问题，你有这方面的困扰，如果您想改变的话，就赶紧拨打我们的选手招募热线电话400-004-6180，我们期待您的参与。